这个雨才大哟！你们看，在农村的下雨天儿，那个远处像不像一幅山水画？好好看啊！这个雨不得了哦！哎呀，哎，真的我满脸都是水，抢来打啦！没得事，不懂你懂哪个嘛？哎，不是农村头有句老话说的，下雨天没事打娃儿的嘛。哎，我们去看娃儿做啥子啊？是嘛？在看书。娃儿也打不成了。在看高中的书吗？啊，要提前预习一下噻。高中的书看不看得懂哦？要不要请老师给你辅导辅导？不用啊，这上面有二维码，可以直接扫，可以听单词，还有视频讲解。那就好。来，把鱼油给吃了，每天记到吃2粒。好，这个里面有巴康明记忆配方，对记忆力专注的都好，特地给你选的。高中了背的就更多了。这里面含有 DHA、维生素，活跃思维，还可以保护眼睛。中午了，吃啥子哦？想吃啥子？我要吃我妈弄的鱼小丝。那我给你弄嘛。那用不着我了，好，我走了。那你就做饭喽。啊，我去外面溜达一圈儿，下那么大雨，我去看下有没有啥子地方垮了的呀。下那么大的雨，你还跑去啥子啊？就是因为下暴雨啊，去看下盘鲜的。哦，那你去看嘛。哦，那沟沟的水都要放满了。哦哟，这个沟沟放水放得赢不？哦哟，堵了个桶在这儿，是说水走不赢喽。哎呀，哎，哦，皮河的水都放了一半了，都要喷起了。沟中间也涨水了，不晓得今天不晓得好多地方遭淹喽。节约节约，这个天适合节约。平时我们那个河都是干的，今天涨水至少3米深涨了，点点你不站稳嘛，拽到河头去按死起你，拽到河头拔不起来的哦。我妹子要吃鱼香肉丝，结果只有那么一点点窝丝了，只有多泡点木耳。再弄一个秋葵蒸蛋，好多朋友就是没有吃过这道菜。棒子骨炖汤，这儿弄点冬瓜在里头煮起。我再来调个鱼香肉丝的调料，生抽。我一般都是按到倒，他们就是有时候比了来。醋，蚝油来点儿，糖，来点鸡精。鱼香肉丝主要就是酸和甜的味道，再加点水，把调料和转了以后，我们再加点生粉。我妹仔就喜欢吃我出的鱼香肉丝。其实这道菜很简单，但是波哥呢，他就说懒得学，因为我会了，他就不学。豆瓣酱、泡椒、泡海椒放下去。最后把调料放进去，谢谢，吃饭了。喊你爸。等会儿接着吃饭，走开。妈，我好久没吃你做的鱼香肉丝，好香啊！多吃点。要点蛋吃来。马上要高中了，学习压力大，要把身体养好，晓不晓得？一日3餐要吃好。
我上你妈煮的鱼香肉丝好牛逼嘛，是你天念念不忘的。你不懂。好吃，酸甜酸甜的。真的，我做菜点都不想吃了。怎么样嘛？好烫啊！饿了饿下的，慢慢吃嘛。哎，娃儿都给你吃的，我都吃一家哈，这样都给你吃。那我酸甜酸甜的，对啊，鱼香肉丝就这个味道啊。只是下饭。来啃个骨头。